所有都是跟随着花草植物四季成长，我们融入大自然的那种感觉。它并不会把实际的牌意故事呈现在实际的牌卡当中，就变成我们会特别的依赖那本小册子。嗨，我是 Yoko， 我是一位塔罗牌占卜师、金钱灵气疗愈师以及样子人类图的解读师，同时是一位药草女巫以及阿卡西记录的解读师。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的是一副塔罗牌，我们要来开箱这副药草师塔罗。那刚刚我的介绍有讲到了，我是一个药草女巫，也就是用药草来去施作魔法的一个角色。那对我来说呢，我在开箱这副牌卡的时候，的确是觉得很开心。收到的时候呢，我就很期待它里面会用什么样的药草的特性来去跟塔罗牌结合，但是我觉得它相对来说是非常跳脱框架的，所以我们今天在开箱这副塔罗牌的时候，要比较跳脱原始韦特塔罗牌它的设计来去看待它。那接着我们就先来看看它的外包装以及牌卡长什么样吧。首先我们看到它的外包装是一个硬纸盒，而且非常丰富多彩的颜色，这些它的图样都是里面本来牌卡就有的牌面了，所以都装饰在外面，你就可以看得出来这副牌卡它的风格。那后面有一些它简短的介绍，这一个药草塔罗它是怎么做的，然后它是以药草为原型来去表达牌意的内容。那接着我们就把它打开，那里面打开之后呢，它是有一个册子，这边有个丝带可以把它拉起来。那牌卡我就先拿出来了，我们就先来看这本册子。那这本册子呢，主要前面会介绍关于这副牌卡它的内容。其实它把这副牌卡它的设计理念讲得非常的清楚，例如它要怎么去编排大牌跟小牌，它的理念是什么。比如说它在大牌里面，它就介绍了大牌的概念呢，事实上它是为了要将大牌的精神融入在里面，就好像是我们从一个初学者完全不理解药草，然后到踏入这个世界，从中探索经历困境，一直到最后世界牌拥有一个自己的花园。那小牌呢，比较像是在每天的日常生活中将药草融入其中，然后如何用药草去做各式各样滋养自己生活的用品，里面会包含了很多日常啊，或者是直接将使用这个药草做成什么样的产品，或者制作的过程直接放在牌面上给你看。那在数字牌里面一到十，其实它都已经有分门别类，比如说八根类的药草植物，九就是果树，都会是某一种类型的植物或者是药草，它已经分好一到十。那在每一个数字牌的说明前面，其实也都会说那个数字为什么要选这样的植物，以及这个数字代表什么含义。所以其实单是只使用这个说明册，其实就已经能够还蛮完整的去理解它的牌意，甚至是很系统化的，用数字用它的设计理念来去学习牌意了。然后这里下方有写到关于16张的宫廷牌它是怎么去设计的，其实它就跳脱了宫廷牌这个的概念，它把它改成的是我们在学习药草的这个道路上的四个阶段，所以它就把侍者牌改成了女儿，骑士改成了战士，皇后改成母亲，国王则变成了治疗者。那每个不同的角色呢，带来给我们这个使用这个牌卡或者说药草师本身，我很喜欢他给每一个人物设定的一个课题，他都说那叫做这个人物牌给你的一个礼物。像是女儿牌、侍者牌带来的就是欢乐，那战士牌或者我们说骑士牌带来的就是行动，那母亲牌呢带来的是爱，治疗师则带来的是智慧。所以你也可以去想想看，我们平常在使用韦特塔罗的时候，是不是其实这样的概念也是可以套用的，不单单是在这样的一副药草师塔罗里面。那后面接着呢就进入到了大牌，你可以看到的是每一张牌它都是会以先写这个牌卡的名称，像这个是魔术师，它的药草是 sunflower 向日葵，然后这边会有一小段的比较像是指引你去了解打开这个牌面的面纱的感觉，很像是一句诗啦。然后呢它的两个段落的牌意，第一个段落其实是解析这个牌面到底在做什么，因为很多时候这副牌卡它的牌面可能会让你不太熟悉，它不是以韦特塔罗的原型来去制作的，它是以我们正在使用药草这种第一人称视角观看某个风景来去画那个牌面，他一定要先跟你介绍到底他在做什么，才去跟你说哦，
为什么这一个牌面会跟这个牌意有关。然后接着他下面会说，那如果你想要去借用魔术师他这样的能量，或者是跟这个药草去互动，你可以怎么做，你可以怎么去使用这个花啊，这个药草，或者是怎么去思考。所以这个是他在下面会讲到一些实际使用这个药草的经验，但其实大部分都是很表面片面的，并没有太深入的实际使用指南。那后面在讲到小牌的时候啊，小牌在前面其实把四大元素写得非常的详细，像是风元素他就直接定义了叫做思想学习，而且我觉得很可爱的是他的最后一句一定都会加上一句在讲我要怎么使用这个风元素，或者是在风元素的时候我是在做什么。像是他这边讲的就是当我们在风类别的牌组的时候，我们就是在手作中学习，因为风元素是跟思想学习有关嘛，以此类推其他的元素他都有加上一句这样的话。那这边你在看到他每个类别的文字的时候，应该有发现跳脱了权杖、宝剑、圣杯、钱币的定义，而是单纯以元素，我觉得这样也蛮合理的，因为它其实就是我们大自然界里面的生长元素，跟药草植物这些实践上大自然的植物比较能够相符合，所以它直接使用这些四大元素来去表达。然后它也很清楚的告诉你说，数字一到十它是代表一种成长的阶段，而且它还有编排故事哦，每三张牌是一个组合，然后到第十呢，其实是准备要来一个转化，或者是要进入下一趟的旅程，但是每三张牌都可以看作是一件事情的开始，然后遇到的转机以及最后的解决方法。我觉得这样去理解塔罗牌其实也还不错，每三张牌在塔罗牌里面事实上都有一种达到了一个程度阶段性的里程碑，接着四号牌又开始，或者是我们说七号牌又开始新的一个循环，那最后十号牌可能就是一个大循环。这是还蛮符合在我们看待药草好的时候的概念，像是女巫的八大节庆在一整年里面其实它是会轮的，就像是我们的景物会随着季节春夏秋冬不一样的样子，那其实药草也是，植物的使用方式也是，所以在数字牌里面就像是我们日常生活里一样，其实跟韦特塔罗里面原本的诠释是差不多的。然后接着后面这里有更详细的去介绍四个层级的宫廷牌它的概念，那这边我就不赘述，因为它其实已经还蛮详细的去写了，只要用那个手机翻译就可以很明确知道。那这边就是我讲到的每一个数字牌或者是每一个宫廷人物这一组开始之前都会有一个介绍，比如说一号牌它的概念是什么，刚开始的那个起点以及可能性。其实我觉得他在这边用这样系统化的方式去分门别类，蛮能够很快的去掌握住每一个数字牌它的概念。所以简单来说，如果你不排斥英文，直接去看这本书的翻译，其实理解这副牌就已经很够了。那看到后面呢，其实他有简单的去介绍要如何使用这副牌，那这边我就不多做介绍，因为很多都是比如说每天抽塔罗日记啊、提问啊、逆位牌，其实都是还蛮简单的基础概念以及一些基础的牌阵，这边都没有什么太特别的地方。那后面他有给一整面的全部都是关于你用药草可以制作什么手作品，很多都是日常生活中可以使用的，但是要注意的地方是我觉得这些都要当参考，尤其是因为我自己有上香草师的课程，那他这边有讲到的泡茶花草类型的茶，他说要泡十分钟，但事实上花草类型的茶如果泡十分钟可能会萃取出一些不太好的物质了，事实上泡三到五分钟就差不多了，其实是不能泡过久，或者是也不能重复冲泡太多次的。所以他这边的有些建议是这两个作者他们的想法，他不一定能够完全实际当作你执行的守则。那接着我们就来看看他的牌面咯。首先我们看到牌的背面是用各种我们在做花草或者是大自然各种东西组成，有的是植物，还有蝴蝶啊，或者是水杯蜡烛，什么都有，也包含我们在做仪式的时候会用到的一些工具，但是它也有很巧妙的设计了正逆位，其实看起来都是一样的。那它的这个纸质呢是很好推的，也是可以很平均的，跟我们上个月开箱的梦里神谕卡是非常像的，所以你不用担心它相对来说稍微有点大张会让你不好推开，其实在塔罗牌的使用上还蛮加分的。那今天我在看牌的时候并不会去念出它的药草的名字，因为也没有太多的篇幅时间再去介绍药草，毕竟有78张牌就有78张的药草。愚者、魔术师、女祭司、女皇、皇帝、教皇、恋人、战车、力量、
灵者，命运之轮，正义，吊人，死亡。那死亡这张牌你会发现它有点像是可可夜总会里面在祭祀的样子，因为这副牌卡的作者有个人是住在墨西哥的。节制，恶魔，塔，星星，月亮，太阳，审判。他的审判名字改成了觉醒，醒悟其实也是差不多的含义，因为审判本来就有这部分的牌意了。世界，到世界牌就是一个大花园了。那接着我们来看火元素，火一，火二，火三，火四，火五，火六，火七，火八，火九，火十。接着是宫廷牌，女儿，战士，母亲，治疗师。那在看到的数字牌跟宫廷牌的这些内容，有没有开始真的有那种第一人称视角的感觉了呢？那火呢，通常它的牌面都有比较多红红火火的感觉，甚至是用火来去烹煮这些食材的画面。那接着看到其他元素又会有不同的元素特质展现。接着是风元素，风一，风二，风三，风四，风五，风六，风七，风八，风九，风十。接着是宫廷牌，女儿，战士，母亲，治疗师。你有没有发现，如果是宫廷牌的，你就会很明确看到他的手出现在里面，但是如果是数字牌就没有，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去辨别。接着是水元素，水一，水二，水三，水四，水五，水六，水七，水八，水九，水十。看到这个会觉得很想喝诶。接着是宫廷牌，女儿，战士，母亲，治疗师。像是水元素的牌里面就出现了非常多泡茶啊，或者是海边啊，或在湖里面，或者用水去做什么样的东西。接着是土元素，土一，土二，土三，土四，土五，土六，土七，土八，土九，土十。接着是宫廷牌，女儿，战士，母亲，治疗师。在土元素的牌里面可以看到更多与大地自然结合的更多棕色的元素在里面。那接着最后就来讲讲我使用这副牌的心得以及我是否推荐吧。刚刚看完了这副牌卡，它的每一张的作画风格，应该有觉得明明远看是很写实的，但近看却又觉得像是画作，对吧？因为这个作者绘师呢，他本身就是先去拍实体的照片，再把实体的照片拿去绘图制成，所以才会让我们有一种好像用一个第一人称的视角在看待药草做药草的各种手作物品的那种感觉。其实我还蛮喜欢用这样的角度来去理解药草，但是就因为它是一副塔罗牌，所以我们不能跳脱以塔罗牌为原则来去看看它的设计风格、设计的一些理念架构。那当然在这两个作者他们设计这副塔罗牌的时候，我觉得很认真的再去思考如何将药草能够学习到的各种人生体验啊、价值观去结合塔罗牌它原本的牌意，甚至是我觉得在那本小册子里面其实写得很清楚，比如说他把数字牌的每一个数字它代表什么概念，甚至是在每个数字特定去编排了某种分类的植物药草，我觉得这一点是还蛮特别的。比如说九号牌就是果树，所以你可以看到的四个元素都会是果树。然后呢，他也把宫廷牌的角色换成了感觉是在药草啊灵性的世界比较能够理解的角色，会让人有一种哦，我好像真的进入了药草的世界感觉，或者是我是透过一个药草的初学者使用这副牌卡，我好像会逐步理解我自己学习药草、使用药草做各种手作物品、加惠自己的生活的同时，
我有没有使用的越来越的纯熟，跟药草以及大地母亲有没有越来越靠近，我觉得这是这副牌卡蛮特别的地方。但是也别忘了我刚刚说我们不能跳脱塔罗牌的这个概念，所以就因为他并没有将他所有的作画风格框限在塔罗牌他原本的样子，比如说我们说圣杯二，他本来就是两个人互相交换圣杯逐渐萌生爱意的那种画面，但是在这副牌卡里面他就会改成所有都是跟随着花草植物四季成长，我们融入大自然的那种感觉，他并不会把实际的牌意故事呈现在实际的牌卡当中，就变成我们会特别的依赖那本小册子，但是小册子又是英文的，毕竟它现在还没有中文版的发行。即使你如果是买左系的，可以得到一份 PDF 的机器翻译，但是这边有一个很重点要提醒大家，如果你买了这副牌卡，一定要去注意它的翻译有没有错误，一定要去看原本英文是长什么样的。原因是因为植物它的英文还有它手作那些物品的用法，有时候在 Google 翻译啊，它没有办法真的翻译出实际的样子，可能你需要打一些关键字，找到一些药草类的英文文章，你才会明确知道说哦，原来是这个含义。所以通常我会建议大家，如果想要去理解英文它实际上用途跟我们中文到底是跟哪个字匹配的话，应该要去看音译翻译会比较好，不管是翻剑桥词典的音译翻译还是其他各大网站，只要是权威的你认为可信的都可以去看看，因为音译翻译某种程度上更能够去体现实际上这些专有名词它真正的含义，因为有时候中文就那两个字三四个字很容易会限缩，或者是 Google 翻译会直接翻译成一个他们自己觉得是但是在专业领域并不是的内容，毕竟 Google 翻译主要是否大众的用途，所以这也是很正常的，只是在使用这副牌卡的时候就要特别的注意，因此它也会成为在使用这副牌卡的时候的一个小缺点。原因就是你在使用这副牌卡，你抽到的时候你只会觉得啊画面好美啊，然后你没有办法依据牌卡上面单纯它的一些图样来去解析出什么，所以你就必须要去看那个牌意才能够让你对这个牌它的理解更加的深。因此在使用这副牌卡的时候，常常会认为你可能不是在使用一副塔罗牌，而是在去使用一副药草理解的牌卡，所以事实上你是在学药草。但事实上这件事情又有点吊诡的是，我觉得这副牌卡它虽然说是药草师塔罗，但它强调的是 herb crafter crafter 这个词， crafter 这个词其实它并不是师的这概念，是药草的手作者，只是我们在翻译的时候不好去翻译成什么手作者，可能听起来很拗口不好念，所以才翻成药草师。但是 crafter 这个词呢比较像是哦，我是做手工艺的，我不一定是一个教人家的老师，或者是能够去做药草产品的博士，没有到这么高阶，而是我将药草融入我的生活的那种概念是 crafter 的意思。所以这副牌卡它所有帮你对应到的药草以及使用的方式，你都要再三的在其他药学啊或者是香草类型的书籍里面去做确认，就是它到底能不能这样使用。因为我自己接触药草一段时间以来，其实药草你要真的去理解它是非常复杂的，当然我们平常会接触到的一些西方药草，比如说迷迭香百里香，这些都是很容易能够去理解，甚至是本来就是平常日常生活中可以吃的。但是如果要再去深挖，像是这副牌卡它使用到的非常多的药草，它就不一定是全株可食，或者是有一些部位可能是要经过什么特殊的处理，或者是它的萃取方式要用什么才是真的人体可以用的。但是在这副牌卡里面它没有花这么多的篇幅在讨论这件事情，所以如果你是要学药草，在这副牌卡里面一定没有办法学到真正完整的。当然我们在使用牌卡的时候目的也不是这样，对吧？如果你是想要学药草然后同时使用塔罗牌的话，我会更推荐另外一副牌卡叫做药草塔罗，它发行的时间比较久，画风也比较复古一点，也许不是所有人都会喜欢，但是它在它的说明册里面的撰写其实写了非常多实际这个药草的用途，它在使用的时候有哪些人是不可以用，像是很多药草大部分都是孕妇小孩或者是女性经期的时候可能不能使用，因为还有一些雌激素。毕竟要知道的是药草香草类型它在以前古代的时候都是实际上有药用价值有功效的那种植物，所以在使用的时候又要特别特别的注意，那更遑论我们平常喝的花草茶药草茶其实也是，然后也都不太能过量。
那在他的小册子后面有讲到一些手作品，其实也是非常简略的，不能单纯就是靠着他后面的说明你就直接实际试做，因为你一定会发现你实际按照他后面的简短说明去做会遇到非常多的困难，这是我自己的经验，实际做跟看他平铺直述的写的说明是差非常非常多的。不过如果你们想要去买那副药草塔罗的话，又会有一些不方便，原因就是台湾卖的版本它只有简单的就像是一个扑克牌的包装，但是并没有那本说明册。那我自己的说明册是在 Amazon 上面买的，也就是这部分真的是不大方便，那当然一定都是英文的。但是我真的觉得那副牌卡介绍每种药草它的精神性的概念以及实际上药用啊剂量啊等等的概念其实写得更完整一些，但是我们今天开箱的药草师塔罗就比较不是这个取向。所以总括来说，这副牌卡我推不推荐呢？其实我不推荐新手使用，因为你已经对塔罗牌本来就不太熟悉了，那就更不应该用一副塔罗牌的牌面全部跟维特的塔罗比起来面目全非的塔罗。但是如果你是想要初步去理解你对于药草有没有兴趣的话，那这副牌卡可能很适合你，可以让你初步去知道说哦，药草可以应用在哪些层面，有哪些含义会让你觉得很有趣的，其实可以当做一个启蒙的教材。如果你已经接触塔罗牌接触牌卡一段时间的话，其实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另外在画风的部分，它是有些写实但是又带有一种作画风格的，线条不是特别明确，有一种朦胧美。如果你喜欢这种风格的话，这副牌卡也会很适合你，因为我在市面上的牌卡其实蛮少见到这种风格的，有点写实但又有点插画，我不知道怎么形容那个给我的感觉，但是会真的很让我感受到是一种身临其境，我正在做这些药草的作品啊，或者是徜徉在大自然里面的感觉。那就看你自己认为这样的取向符不符合你的喜好咯。那下周一11月4号晚上8点，我的12周有感解牌实战班就要开课咯。那在这个12周有感解牌实战班开课之前还有一个早鸟优惠，整堂课都可以折$50。那这个课程在开课之后就会变成一个滚动式招收学生的课程，也就是每个学员报名之后都会有3个月可以看课的期间，为的是让大家有时间压力底下可以更快去熟悉塔罗牌的使用。那12周里面前8周是正课的练习，然后我先提供给大家78支塔罗冥想的音档，然后也会提供你在听了塔罗冥想的音档练习冥想之后的心得学习单，然后大家写的所有的内容我都是会看的，如果你有写就可以多一次有口跟你互动的机会，然后我们可以讨论更多塔罗牌的观点啊想法之类的。那最后的4周呢会是实打实的实战课程，我会让每一个加入的学员都能够实际的练习占卜，是学员之间的占卜练习，但是会让所有其他的学员去旁观，你也可以去练习那种临场感，你能不能顺遂的去表达出来你想说的牌意。那我也会在占卜的过程当中去引导协助你能够更顺畅的表达。那如果你对这个课程有兴趣的话，那就别错过在开课前的最后4天还有的$50的折价，$50相当于折了1600多的台币，因为毕竟这次课程是很实战的，而且我跟学员会有更多的互动，所以这可能是唯一一次在这个课程会有这么大的折扣优惠了，期待在有感解牌实战班的课堂上看到你哦。那最后就要问问你咯，你喜欢这种写实的画风吗？你会想尝试这种完全跳脱维特塔罗牌面的塔罗牌吗？对于以上内容以及问题有任何想法都可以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也可以看看右方之前我分享过关于大家最常问我的10个塔罗牌学习的问题，希望也可以对你学习塔罗牌的道路上有帮助哦。那我是 Yoko， 我们就下周影片再见咯，拜拜。